观众，我们持续在屏东来掌握这个台风山陀的最新状况。我现在所在的位置是在屏东东港码头这边哦，你可以看到现场的风势已经是相当的大了。稍早呢，国家警报也有示警说，东港这边有可能是会掀起14级阵风。我们现在所在这边的东港那个位置，其实站在这里风很大，如果你没有注意的话呢，恐怕站都站不稳哦。那我们来看到在浪的部分哦，由于现在是正值涨潮的时间，你可以看到在东港码头这边呢，这个浪水是一直不断的涨起来哦，甚至呢是已经掀起了阵阵的浪花哦，而且这浪花还会直接打到码头上面，甚至是直接穿越码头哦，可以说是相当的高。那再看到雨势的部分呢，由于今天的风非常的大，这个雨是几乎跟着风吹着在跑，打到我们身上都可以感觉到些微的刺痛。那稍早我们在东港街头有发现，其实有些地方的风切地方的风非常的大，你这么走呢都可能是有举步维艰的状况哦，甚至有的要进到急诊室是得用拖着，就是民众拉手的方式才能进去。而稍早在东兴三街这边也传出了零星灾情，像是有建商的大型看板是整个直接的被吹倒，倒在路中间哦，甚至呢还已经有挤压到电线的部分了，非常的危险。也提醒民众哦，现在呢在东港这边风势雨势都相当的大，你可以看到这个雨是一直一直在下，不断拍打在我们身上，而且这风还有可能还会到14级的阵风，提醒民众出门一定要特别注意小心。这是目前我们在东港替你掌握到的最新情况，把时间镜头交给彭内。